你们见过真正的钢铁巨兽吗？光绪11年，我见到了，那是我的定远和镇远，他们是从德国福尔坑船厂开回来的，排水量7000多吨，装甲有1尺厚，那是当时地球上的1等铁甲舰，就连德国人都还没装备几艘。当这2艘巨舰开进大沽口的时候，海水都被压得上涨了3尺。我站在码头上看着他们，眼泪差点掉下来。这是我李鸿章一点一点从牙缝里抠出来的钱买的呀，每一颗铆钉都是大清的血汗。光绪14年，北洋水师正式成军，我有定远、镇远做主力，还有致远、靖远、来远等护卫舰。那一年，西方人给世界海军排座次，大清北洋水师亚洲第1，世界第9。排在我们后面的有美国，有日本，那是大清国自鸦片战争以来最风光、最硬气的日子。我以为有了这把利剑，洋人就不敢再随便欺负我们了。我甚至天真的以为，这中兴的盛世真的被我用钢铁给撑起来了。呵，那时候的我只顾着看船坚炮利，却忘了操纵这些机器的还是那群留着辫子的旧人，更忘了这辉煌的背后早就有人在磨刀霍霍了。为了震慑那个不安分的邻居，我让丁汝昌带着舰队去了一趟日本。这就好比是一个暴发户穿上了新衣服，要去老对头家门口转2圈，显摆显摆。我们去了长崎，去了横滨，我要的效果达到了。当7000吨的定远舰停在日本港口时，日本人那是真的怕了。他们的老百姓挤在岸边看，眼神里满是恐惧。他们的海军军官上船参观，看着我们那305毫米口径的巨炮，脸都是白的。那一刻，我觉得这几百万两银子花得值。只要日本怕了，大清就安全了。但是，我也犯了个大错。我的水兵们仗着船坚炮利，在长崎岸上横行霸道，酗酒闹事，还跟日本警察打了一架，甚至动了刀子。这件事虽然最后通过外交解决了，但这一下子捅了日本人的马蜂窝。日本人这个民族，你打服他，他敬你；你羞辱他，他会记你一辈子。他们把这视为国耻。从那以后，日本那个小个子天皇开始带头饿肚子。他说，只要能打败大清的定远舰，我一天只吃1顿饭。日本的那些贵妇人把首饰都捐了，日本的小孩子把买糖的钱都捐了。举国上下就为了一个目标，买船，买比定远更快更强的船。而我在干什么呢？我在做梦，我在亚洲第1的梦里睡得太香了。就在日本像疯狗一样追赶的时候，我的北洋水师却突然停下了。不是我不想往前走，是没钱了。光绪15年，太后
要修颐和园，为了以后撤帘归正，有个养老的地方。修园子要钱呢，那是海了去的银子。钱从哪儿来？有人盯上了我的海军军费。我知道这事儿荒唐，那是买炮弹的钱，那是买新船的钱。可是那是太后啊，如果不把园子修好，她就不开心，她不开心，这朝廷就得地震。我没办法，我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搞了个海军捐。名义上是给海军筹款，实际上大半都流进了颐和园的那个大水坑里。除了太后，还有那个翁同龢，他是户部尚书，管钱袋子。他是清流，最看不起我这种搞洋务的，而且他还因为家族私怨恨我入骨。光绪17年，户部下令，南北洋海军2年内暂停购买外洋枪炮。2年呢，在那个时代，海军技术日新月异，2年时间足以让先进变成落后。当日本买来了航速极快的吉野号，装上了每分钟能打10几发的速射炮时，定远、镇远还在用着10几年前的老炮，几分钟才能打1发。我们的航速比人家慢了1倍。本来我手里拿的是利剑，但对方一直在磨刀，甚至换成了火枪，而我在这2年连磨剑的钱都没了。钱没了，人心也就散了。我是安徽人，所以我的提督丁汝昌也是淮军出身。他是个好人，忠诚勇敢，但他是个骑兵出身呐，他不懂海军。为了控制军队，我用了大量淮军旧部，搞得水师里充满了裙带关系。福建人管开船，安徽人管打仗，两帮人面和心不和。那个时候我就已经感觉到了不对劲。有人弹劾说，水师提督丁汝昌在刘公岛岸上盖房子，士兵们聚众赌博，甚至有人带着女人上船过夜。但我能怎么办？这支舰队是我唯一的本钱，是我唯一的依靠。如果我大刀阔斧的查，万一军心乱了，不用日本人打，我自己就先散了。我就像一个护短的家长，拼命地帮他们遮掩。我对自己说，没事，只要船还在，只要炮还在，洋人就看不出破绽。我把这支千疮百孔的舰队擦得锃亮，摆在门口吓唬人。光绪20年的春天，我又去检阅了水师。那天的礼炮打得很响，威风凛凛，但我听着那炮声，心里却发虚。我知道，这些炮弹里有的里面装的不是炸药，是沙子。我知道，我们的锅炉已经老化，就要跑不动了。我给朝廷上奏折说，目前海军虽有声势，其实早已落后，不仅不能再添一船，连零件都换不起。可是没人听，大家都沉浸在天朝上国、亚洲第一的美梦里。太后在等着过60大寿，皇上在想着亲政掌权，翁同龢在想着怎么削我的权。只有我在害怕，我感觉东边的那群狼
已经磨好了牙，正盯着我们这块肥肉流口水，该来的躲不掉了。但是在讲那场让水师全军覆没的大战之前，我还得跟你们说说另一场仗。那是光绪10年，我们跟法国人打的一场仗。那仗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大清经不起打，赢了也是输。